事实上我们人生跟好像一台戏一样，这台戏也给天使看，有时候有一些部分世人没有看见，但是神都知道。但是我们今天在思想复活节的意义的时候，也这个戏让我突然发现，我讲到了没有人高，原来我是这样的人吗？但是感谢神，确实在我们思想复活的里面，我们生命里面真的是有一些的问题，但是因为在这些问题里面经历了神复活的大能，所以我们不再一样。弟兄姊妹，我问你一个问题：假如可以选择的话，我们的这位主角，第一个只能选一种，第一个他的癌症得到医治，但他的生命没有改变；第二个，就像我们今天看到的，哎呀，好像要得医治了，却怎样？没有，但是他的生命改变了。1、2，你会选哪一个？选1的举手。我们没有戏的对了。选2的举手。OK， 好，请放下。为什么要有这个戏？我觉得让我们看得到，事实上，不管是癌症得医治，是神的神迹；他生命改变，更是神的神迹。你可以阿门吗？阿门。所以在这些日子里面，我看到我们可能都有一些的疑问，特别有我们当中有很棒的弟兄姊妹，但是神把他们接走，但是心里面就有一个纳闷：神为什么不医治？那事实上，神很乐意医治他们。但是我更看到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是，他们虽然到最后仍然被主接走，可是他的生命不再一样。你看到他们在面对死亡的时候，心里面有那样的笃定，那样的平安。你看到他们在面对人生的终结的时候，他们把握住时间，跟家人好好的和好、亲爱、亲密的这样有恢复的关系，甚至找机会去跟那些过去被得罪过的人，跟他们道歉，请求饶恕。弟兄姊妹，虽然他们被主接走了，可是我更看到一件非常美好的事情，是他们已经得找这个复活的新生命，得找这个复活的新生命。所以有时候你在看到说我们期待的跟神所做的有一些冲突的时候，心里面也许有一些的纳闷，或者有一些的怀疑，甚至因此而灰心。但是一定要看到神的心意，他永远是掌管我们的生命，而且是给我们最美好的这个上帝。因为他从没有改变他的良善，他的信实。有一次，耶稣要医治摊子之前，一位摊子之前，那这个耶稣就告诉这个摊子说：“你的罪赦免。”立刻有一种人立刻的反应说：“你健忘了，你得罪神了，你亵渎神了，怎么可以说你医治了他们？”那种人是叫什么人？法利赛人，文士跟法利赛人立刻有这种反应，你知道吗？在他们心里面，他们可以容许耶稣医治，但是他们不容许耶稣怎样赦罪，做他生命的主。所以耶稣就告诉他说：“这个人他的罪得赦免，或者他的病得医治，哪一样是容易呢？”我自己也没有答案。我觉得你们在看这个经文的时候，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答案，但是主要告诉我们。他真实要做我们生命的主。如果我们的生命继续陷入在那个黑暗软弱里面的时候，那对神来说，那是在他心里面是极其的伤痛。有人说像法利赛人这种人马丁路德有讲过说这世界上有2种魔鬼一种叫黑色魔鬼，一种叫白色魔鬼。黑色魔鬼我们大家知道，魔鬼就是魔鬼就是诱惑我们要引诱我们犯罪的。那一种叫做白色魔鬼，白色魔鬼是什么？知道吗？他就指那当代的那时候那些的神职人员。为什么这些神职人员叫人犯罪，叫人跌倒？所以他说叫上的是白色魔鬼。那我们看到这个主角，小董，不是我，就是你有健全的外貌，但是其实你的生命里面仍然很多问题，是会叫人怎样？叫人跌倒的。可能在教会你有很多的服侍，可是你回到家的时候，你的家庭生活怎么样？你夫妻的关系怎么样？你对待你的孩子怎么样？可能你在公司里面也有一定的影响跟地位，可是你真实的去面对你生命的时候，你到底是不是可以胜过那些的世俗妥协，或者是那些的诈骗或者那些的谎言？那你在教会里面，或者你在职场，或者你身边的一些人当中，你跟男女之间的界限的关系到底是怎样？
主角说：“你知我知神。”所以他面对的其实不只是所谓的死亡的问题，而是他生命里面的问题。但是感谢神，神已经把复活的生命，当他借着圣灵的充满，带给他复活的圣灵的大能的时候，其实他里面已经改变，已经改变。我们看到他最后夫妻的关系不一样，跟他的脚骨的名称一样，叫做恩爱。他夫妻就恩爱，他们对公司的这种诚实完全的回应在他们的这一个表现上面。他对感情上面那个不忠就立刻斩断了，那个生命有圣洁，有真实的敬虔，那个才叫做复活，而且真实的去影响许多人所以经文里面就提到说在圣经提到说，那个必朽坏的要被必不朽坏的怎样不灭，那个死要被得胜不灭。这个不朽坏要变，那个必朽坏要变成不朽坏，指的是什么？指的是我们生命里面原来在我们里面的一股权势，但是因着神复活的大能，我们会变成不朽坏，我们可以胜过死亡我们可以胜过死亡。所以在这样的胜过的当中我们就看到神的一句话我们一起来读来。然而叫耶稣从死里复活者的灵，若住在你们心里，那叫基督耶稣从死里复活的，也必借着住在你心里的圣灵，使你们必死的身体又活过来。讲到必死的身体，你会想到保罗讲的一句话，他说：“我真是怎样？我真是苦谁能救我脱离这个取死的身体？”你知道那只是一种刑法，一种刑法就把你跟死人绑在一起，绑在一起的结果你怎么样？你心里面有什么感受？死亡一个死人在你面前，然后他渐渐的腐败然后臭味产生这是一种刑法。但是这种刑法，保罗把它比喻就是我们生命里面这些的败坏，这些的污秽，这些的臭气，这些死亡的恐惧。所以他说：“哎呀，我真是苦神救我脱离这取死的身体呢。唯有所有宗教没有办法，就算他劝你为善都没有办法，只有神的灵、复活的灵在你生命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得着。”所以今天我们要分享这个主题叫做复活的喜悦。我分享3点重点第一个很重要，我们的生命里面这个叫我们说我真是苦这个东西叫做罪就是我们里面的一种罪哪里有人哪里就有罪没有人没有犯罪没有你没有犯罪的不可能白问的。好，哪里有人就哪里就会犯罪，那哪里有人就哪里有宗教。所以宗教存在的目的就是要解决罪的问题你不光是在非洲的这个中非这个非格米斯人这个叫做矮维人或者是你在北极的爱斯基摩人，只要有人存在的地方就有宗教。那宗教的存在的目的，宗教它是要存在的目的要叫人要劝人怎样？劝人为善。那劝人为善就是说人可以用你的善行，可以用你的道德，然后来换取这个饶恕，换取这个赦免。所以在圣经的当中，少年官就问耶稣一句话，他说：“耶稣我应当做什么善事我应该做什么善事，我才能够得永生呢？”耶稣说：“你既然问我要做什么善事，那我就告诉你你既然诚心诚意的问了，那我就告诉你，你去变卖你所有的，还要来跟从我。”结果他就怎样？忧忧愁愁的回去他真笨，他应该问另外一个问题。他说：“耶稣我应该怎么样才能够得到永生？”耶稣会告诉他说：“你要信就得到永生。”对，所以他问的问题不好。今天仍然有在座了许多人，你在寻找这个信仰，可是你也觉得说，我应该做什么善行，积什么样功德，我才能够得到这个永远的生命。但是耶稣他还是要告诉你，耶稣来他的目的不是要给你一个生命的宗教，不是一个律法跟规条，也不是要求你要做善事怎样的道德标准，不是这个。耶稣来就是要赐给你生命复活的新生命复活的新生命。耶稣要为给你这个生命，他要付到多少的代价？圣经提到，他说他以自己的身体来废掉冤仇。你知道我们死的代价，我们罪的代价就是死既然你在犯了一个在社会上你犯了罪以后，法律告诉你的就是你要判死刑但是耶稣说他用自己的身体，也就是说他自己要舍命来废掉这个冤仇把那个应该钉死在我们那个律法的规条，要借着他的自己的身体来废除掉，以至于我们跟人，我们跟神可以成就了和睦就是耶稣自己所做的。所以第一个我们讲到罪得赦免是我们
在复活里面看到了一个非常喜悦的事情。我不知道十字架是不是成为你的荣耀？我记得我信主不久以后唱这首诗歌的时候，十字架，十字架，永是我的荣耀。我在想什么？我在想，主为了这个十字架，主要带给我们这个赦免，他要复活到一个这位荣耀、圣洁、没有瑕疵、没有玷污的这位圣洁的羔羊，他用他自己的圣洁的生命来换取我这个污秽的生命，用他荣耀的生命来换取我这卑微的人。这是一件非常大的事情。你不要以为你要相信耶稣，那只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那是他自己用身体废掉冤仇，在十字架上成就了他的荣耀，而且他的荣耀是不但死，而且从死里复活，这是带给我们喜悦的哈。第二个，耶稣让我们有新的盼望耶稣让我们有新生的盼望。为什么？弟兄姊妹，现在已经进入哪一个季节了？春天的有没有？进入春天以后，你看到很多的花草树木，整个叶子都开始冒出来。就像我家，我家种的一种兰花就是它会长得长长的那个细细长长，然后种了3年还没有开花过来然后但是到每一年的秋天的时候，我都会把它剪断，因为茂盛，然后慢慢也枯干了，我剪断。可是到春天来的时候，它就从剪断的旁边的那个枝芽就冒出来，哇，整个冒出来。我种了2大片的时候，整个看过去，你会感觉到那个充满了生命。我要告诉你的是，耶稣是我们生命当中的春天。耶稣是我们生命当中的春天。那个，因为他有能力叫我们从挫折、从绝望、从死亡当中苏醒过来。即便当你人生里面遇到了好像是暴风雨，好像一个极大的暴风雪临到你的生命当中，可是当耶稣来到你生命的时候，即便有暴风雪，可是他仍然能够绽放美丽的花朵，因为那是耶稣的复活在你里面。你就看到说，在教会当中有许多的见证，可能原本一对夫妻就像那个吵吵闹闹、猜忌、争执、争论，可是接受耶稣以后，我们看到太多的见证，夫妻关系开始和好。我也看到很多的弟兄姊妹，可能在你的事业工作当中面对的一个挑战跟困难，可是因为你接受耶稣，他的复活的生命带给你一个极大的影响，让你有智慧、有能力去面对的时候，翻转过来了。那我们看到许多的人，他生命里面有很多的瘾，可能在你生命里面有一些不好的习惯，譬如赌博譬如抽烟譬如喝酒，譬如毒品，譬如婚外情，甚至在网络的色情的世界里面，你好像自己没有办法脱离，没有办法拔除。但是当耶稣进入你生命的时候，你就得着一个能力，这个能力叫做释放，你就可以断开那一切的捆绑，你就可以破除那一切的瑕疵。因为那个复活的生命就在你的里面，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耶稣基督他释放了我们，叫我们怎样得以自由。所以若有人在基督里，就是说你信了耶稣基督，若有人在基督里，这个信就是你现在的信，不是过去你就要成为怎样的人？新造人，阿们吗？所以耶稣他的复活带给我们一个盼望，你可以经历的。第3个我要分享的重点，耶稣让我们胜过死亡的恐惧，让我们胜过死亡的恐惧。每一个人都必须要面对的就是死亡。死亡是人类最大的仇敌，也是人心最大的恐惧。那每一个人如果正常的话，每一个人都要经历2次的死。第一个就是你身体会死，第二个，当你审判以后，你不认识神，当你仍然活在最终的时候，你要面对第2次的死，就是你的灵魂。你的真要被丢在硫磺的火湖里这是极其恐惧的事情。但是信主人，我们只死过1次，虽然我肉体会毁坏，但是当我耶稣再来的时候，我身体整个要得赎，我要与主一起来享受那个新天新地的荣耀喜乐。这是我们能够胜过死亡的这样一个确据所以今天我们说耶稣到底有没有复活这件事情，对我们基督徒来说太重要了。我们看看我们世人所拜的，不管是拜那个已死的人，或者拜那个堕落的天使，那个背后的权势，你所拜的偶像，那个都是死的气息，都是没有复活的我们所信的、所拜的就是这个。
你所拜的，你的下场会跟他一样，他的下场是必死的，因为他没有得着复活。撒旦堕落以后，虽然假冒为神，虽然你所拜的偶像充满了好像也有能力，可是那是死亡的能力，它引导你的是走向死亡的一件事，甚至要面对第二次的死亡。但是耶稣已经复活了，在这苍代的里面看到耶稣复活了，向门徒显现，向使徒显现，向500个门徒显现，甚至在众人的面前显现，以至于他看到他从死后3天复活，而且升天。这代表什么？圣经罗马书提到说，我们既然在他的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我们也要在他复活的形状与他联合。告诉我们是什么？就是说，耶稣的死，我们也要经历死；耶稣的空坟墓也是我们的空坟墓。但是耶稣的复活，我们怎么样？我们也要复活。有一天耶稣升天，耶稣已经升天，有一天我们仍要怎样？我们也要升天，我们要得到那个复活，而且那个荣耀与耶稣一同作王，这样一个极其的荣耀的盼望。所以我们能够胜过死亡的恐惧，都是因为耶稣已经复活了。弟兄姊妹，这个复活指的还不只是将来的复活，就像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一出剧里面看到的主角，在他生命里面从这样的一个最终破口的里面，他因着一个疾病带给他的一个好像一个挑战，但是他愿意降服下来，接受神的这样的一个在他生命里面一个新的带领，新的生命在他里面，所以他可以这样的宣告说：“我真的满足了。如果神要接我回天家，我愿意，我愿意。”这是一种宣告，什么样的宣告？向死亡宣告。就算死，我也不用没有任何恐惧，我的一生值得，因为我已经得着那个至宝，得着那个人所不能给的，是癌症不能吞吃的，是魔鬼撒旦不能夺走，那是一种复活的新生命，已经住在他的里面。弟兄姊妹，我们今天已经有这样的一个生命在你的里面。圣经说，我们就是神的殿，复活的神的圣灵已经住在我们的里面了。我们里面有一个复活的新生命，我们能够胜过死亡，胜过罪，我们能够胜过一切的眼前一切的瑕疵困难，甚至你一直摆脱不掉的这一切的在你里面的这一切的不好的习惯，因为耶稣复活的大能已经在你里面，你要有这个确据，你要有这个盼望，而且你要宣告，你要得着。因为神今天把复活的能力也充满在我们当中，这不只是一个纪念复活的日子，不只是过复活节的问题，而是耶稣基督确确实实已经复活，而且把复活的生命赏赐给你，赏赐给我，让我们在生命当中都能够经历他的恩典。最后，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的恩典，谢谢你，主，你为我们死，叫我们可以看见，主啊，你是何等爱我们，因为你没有保留，把你生命的大能为我们的罪，为我们败坏，甚至面对死亡，完完全全的倾倒出来。然而你没有受到死的辖制，你已经从死里复活，如今你也赐下一个新的生命在我们当中。主啊，这个新生命叫我们可以胜过黑暗，胜过死亡，胜过罪，胜过我们生命里面无法面对的，以至于我们生命里面要与你一同经历复活的大能。主，我们感谢你。我们不只是今天要受洗的弟兄姊妹，我们在这里在寻求你的，或者已经信主多年的每一位弟兄姊妹，主啊，我们都要一起来经历你的复活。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昨天我们一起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阿门。感谢主，那信息还没有结束接下来呢是要由这11位的弟兄姐妹继续来分享那复活的喜悦的见证。